前行政院长苏贞昌回屏东帮党内提名屏二选区立委候选人徐富奎辅选，没先走到已搭好的宣传舞台，反而是拉了塑胶板凳站上去，还把县长周春明也一起拉上来，大秀客家话，要乡亲力挺。一摆尤其是高苏的客家子弟徐富奎头一届，尤其是做立法委员，一步较慢。过去偷门足多，二十年来，互我偷到有咩特工偷伊啊！民进党卸任的前县长们卯足了全力帮许富奎助选拉台，威信喊话动之以情，也炮轰对手。苏正清是恶意啊！我运动个客因好心出来参选，来影响着徐富奎这些。咱四位历任的县长来个富贵啊，加持吼，来个富贵啊，鼓励富贵啊。大家有信心吗？相较于民进党候选人历任县长的站台，双手借给我一次。以无党身份参选的苏孟淳歌唱暖场，最大咖的嘉宾是他的爸爸，现任立委苏正清。苏正清委员长期靠的是在地方上的经营，孟淳一定会寻求各党各派广纳众多人士一起来协助孟淳。他也没有帮我们站台，所以目前没有接到任何的指示说让他要什么辅选的，都是以侯友宜的选举为主。平二选区立委选战，国民党没有推牌人选，暂时也没有规划要帮无党助选。民进党许富奎对上了无党候选人苏孟淳，担心绿营票源重叠，民进党历届屏东县长大集合，全力帮忙辅选。三立新闻徐世庭、朱雨荣 SN 小组屏东报道。